听众们，你好，谁哦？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昨天被爆出与吕俊祥恋爱的韩所以，3月16号在自己的 blog 承认了两个人的恋爱，而对于自己在 IG 限动针对黑里的事情也道歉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韩所以上传的内容。大家好，过去两天因为我的事情让很多人感到惊讶和受伤了，对此我深感歉意。事实上透过新闻来告知是必要的，但我认为那更像是通知，所以为了让我珍惜的粉丝们受到的伤害能少一些，我写下这篇文章。第一，的确目前是带着良好感情发展我们的关系，但请不要使用环城这两个字。事实上我们是透过摄影展览认识的，那天因为我打算去看我的摄影师朋友的展览，并且听说可能会有机会一起工作，所以才去打个招呼的。第二，我们彼此交换感情的时期已经是2024年初，而他和那位的分手是在2023年初已经结束，分手新闻则是在同年11月公布。根据这些事实，我确认了自己的心意，并决定继续这段关系了。第三，我的 IG 限动确实很卑微和狼狈，我本可以静静的待着不动，但因为到处都是关于我还城的各种谣言，虽然我不想看，但一直看到听到，因此我一时失去了理智，犯下了失礼的行为。我会向那位道歉，并且真诚地向大家道歉，没有智慧地处理这件事，这是一个情绪陷于理智的行为。无论理由如何，我承认这是我的失误。粉丝们因为持续关注我的情况而失眠和心烦，我真的感到非常抱歉。我想再次对我的粉丝们表达我的歉意。整理一下，就是韩所以表示黑里和吕俊祥是在23年初分手，然后在23年11月，韩所以为了见摄影师朋友去了吕俊祥的摄影展，而因为之后可能要一起合作作品，才向吕俊祥打了招呼。之后在24年初两个人才开始交往，对于自己没有理智的发文针对黑里的事情感到惭愧，并表示会道歉。然后在韩所以发文不久后，吕俊祥的所属公司也发文承认了两个人的恋爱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我觉得韩所以做得很好，如果他没有这样发文，现在还会有一大堆人在胡乱猜测，说着什么换乘啊之类的蠢话，嘲讽的人也一定很多。韩所以如果昨天不是发那样的 IG 限动，直接是像这样发布不就好了吗？不过现在能这样说出来还是挺好的。韩所以说在个人展上第一次遇到吕俊祥，但他们不是在2021年就一起拍过皮尤挺化妆品的广告了吗？为什么要说谎呢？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才会让黑里生气了，不是吗？皮尤挺广告是他们分别拍摄的，并没有一起进行拍摄，所以他们没有见过面。虽然在 IG 上举集是做错了，但也不要捏造事实来骂他。为什么有人要骂韩所以？这件事是因为黑里的那句真有趣而发生的。总之是韩所以受到误会才变这样的，难道是被误会的一方错了吗？误会的一方知道自己是误会的话也应该道歉吧，更何况他并没有做出任何该受到误会的行为。这次事件让我重新看待黑里，如果对吕俊祥有眷恋，那应该要自己处理，分手后却公开针对同行女艺人造成这种丑闻，然后没有任何回应，他对自己的言行完全不负责任。就算是娱乐圈的前辈又怎样，一开始就是真有趣，加上取消关注，加上对记者无回应，让柳涵听了不该听的话还继续保持沉默，真是太卑鄙了。韩所以和黑里都没有理由被骂，韩所以 IG 炫动最后一句都说了自己的行为卑鄙并道歉了。 Harry 在那个时候上传那个可能有他自己的理由，现在还要硬骂他们两个的人，应该就是对自己之前的酸言感到尴尬，非得坚持其中一方做错了才行似的，真是可笑。目前在韩网为韩所以说话的网友们还是站得比较多一点点，所以对于韩所以的发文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下个消息是孝娜和永俊阳在机场拍到的影片引起了韩网热议，我们先来看一下。以前的永俊阳去哪里了？孝娜也是那种把男人换成自己喜好风格的类型吗？哇，看着留言真的觉得很神奇。和孝娜在一起时她很显得瘦肉，病态美满满，分手后最近变长肉且看起来有生气，但永俊阳现在确实相反，这是孝娜追求的男朋友风格吗？又不是换成恋爱，为什么大家都这样对待他们？如果不打算祝贺就直接忽略过去，为什么非得进来写恶评呢？上次在泰国也有被拍到照片，看到他们大方谈恋爱的样子并不觉得不好，真心希望他们不要分手，希望他们能结婚，拜托。所以想问一下大家，在谈恋爱的时候大家也会将自己的穿搭风格换成对方喜欢的风格吗？为什么？